天主教灵医会有一间白日梦的餐厅，是一个让身障的朋友发挥所长的地方。不过最近他们提供的新鲜食材的大冰箱故障了，现在有一群爱心的成员发动了一个人100块的行动，来帮他们圆梦。 能够在重新的大冰箱里拿出新鲜的食材，这些白日梦餐厅的服务生都感到相当的开心，因为前不久老旧冰箱故障，让他们赖以为生的工作面临了挑战。有了爱幸福家族成员累积了众人的力量，让白日梦餐厅里的孩子可以继续圆梦。 帮我们号召他们爱幸福家族所有的成员，然后就跟所有的成员讲，不管你100块、200块，大家都会一起来参与这样的一个公益活动。于是就募集了这么多的一个资源，可以来协助我们。 爱幸福家族是群有爱心的民众，他们号召亲朋好友一起前进启智中心，和这里的阿公阿嬷以及院生一起互动。有感于外籍神职人员对台湾弱势族群的付出，都以实际行动参与陪伴需要帮助的人。那这个爱心是不是我来找越多人来？ 这个爱心大家一起做，那是不是会更好？所以我就发动了爱幸福协会的家族，我就从我的亲朋好友这样子去找。我说不要多，100、200都可以。就找了很多人，很快冰箱就把它解决了。 集合了这么多人的爱心，天主教灵医会照顾弱势朋友的行动，在各界的捐书下，得以继续发挥天主的爱。更重要的是，可以自食其力的身心障碍朋友，能够因为社会的点滴付出，让他们看见珍贵的自我价值。人家卫视吴玉如、赖志庆、宜兰采访报道。